桂林县是国内重要的高肉产地，占台湾产量的四成左右。但是两冬前的禽流感也造成高价大欠货，价格嘛，互消费者是拢买袂落去，也互消费者从此来失去信心。今仔日县长李金勇就扮演做总破西，要来替桂林高肉产业担任着大根子，嘛甲中华民国市高协会秘书长林家辉做过行销桂林在地优质的高肉。非常费劲，桂林县长李金勇今日扮演去临时的总破西，要来推销桂林的在地优质牛肉。这几只很好地个，外表看起来相当好食款。虽然无总破西流利的卡手，但是金黄色牛肉切到白盘了后，也是真想要马上来试食看卖。食牛肉，吹桂林优质牛肉，桂林上赞。但是伫两年前，因为禽流感的关系吼，对咱的这个鹅农啊，对咱的产业哦，产生真大真大的打击。不过咧，咱的鹅农非常的坚强吼，两年外以来，他们积极的推动富养吼，即嘛啊，这饲鹅的量啦，每个月鹅的台的这量吼，拢已经是恢复平稳啦。介绍咧，嘛已经吼啊，已经回稳了吼。所以两年前，禽流感造成高价大欠货，除了价钱悬以外，而且也无容易买到。经过养殖业者这两年的培养，虽然即卖量也无多含过去转型时期相比拼，但是价钱平稳落来啊。结果吧，已经是大家拢消费会起的享受。二月份目前每一个月平均的屠宰鹅都有回到将近15到20万只了，所以现在的鹅只供应是非常充足的。所以我们今天特地办这个活动，是要呼吁所有之前卖鹅肉店去买不到鹅肉的店家、厂商、店摊、餐厅，欢迎你们继续回来采购我们云林的鹅肉。进前欠货时阵，未少餐厅改换鸭肉来代替，牛肉摊生意嘛大大受到影响。即卖牛肉市场回温啊。市高协会也希望透过这场活动提醒爱吃牛肉消费者赶紧来选买。我们平均是落点落在一只1200，那一般的四分之一都差不多在300-350左右。特别好用，咱所有的牛肉的这个爱好者吼，大家踊跃的能够采购阮桂林的这个牛肉，对阮的牛农啊，对阮的这个市高的产业，拢是一个真大的帮忙甲鼓励啦。当然，上重要吼，对你的腹肚、对你的胃蕾吼，都有很大。目前牛肉产地价为平均每公斤90块，降落来到74块，欢迎消费者多多来选买桂林在地优质牛肉。来吃牛肉，吹桂林。记者李平安，彰报道。